闪亮亮的南台湾的红宝石，他们这个周六在我们那个莱玉的二峰郡百年纪念活动那边哈，听说那个抖音的流量上推荐呢，哇，很深受我们现场来宾的喜爱哈。那他们呢，就是我们阿邦老师一手带出来的高氏古窑队哈。我觉得我们还是赶快下去，我们的身高好像有点不够在他们的旁边呢。我们好像输了，真的。我们先去旁边检讨好了，好不好？是。好，那我先稍微介绍一下给第一次看到高氏古窑队的朋友们哈，他们是一支来自屏东县牡丹乡高氏村的传统歌谣传唱队伍，鲜红的服饰以及华丽的头饰，展现了我们在恒春半岛十八番社多元族群的表现。创办人阿邦老师多年前担心自己部落的文化快速的流失，因此决定成立了高氏古窑队，成立至今已经有10年的时间了。十年啊，多不容易。好，我们接下来就把时间交给我们的高氏古窑队。我们给高氏古窑队，给阿邦老师再一个热烈的掌声。Oh,
不得已，既然